外界关注中非两国元首共同见证续签的共建“一带一路”谅解备忘录，双方还签署了10余项合作文件，并发表了涵盖28项内容的联合声明。联合声明提到，马克思总统表示，他的父亲已故总统马克思为中非关系的建立和发展发挥了关键作用，承诺将在其先父奠定的基础上再接再厉，推动中非关系提升至更高水平。马克思总统表示，他的家族同中国有着深厚情缘，他也曾亲身参与中非建交历史，将肩负起继续推动两国传统友谊的重要责任，视中国为菲律宾最强劲的合作伙伴，认为没有什么能够阻挡非中友谊的延续和发展。实际上，中国还是希望这个周边国家能够分享中国发展的这种红利啊，包括这个中国发展的一些机遇。从这次中非这个会晤来看呢，首先我觉得呢，实际上是发出了一个继续加强双边合作的一个积极信号，务实的合作的成果汇集双方的人民来营造南海的这种和平稳定的这么一个很好的氛围，那么实际上是对地区的这种经济的增长是非常有利的，所以我们非常期待中非在这个方面能做好更多的一个示范和行动。深圳卫视关注到，在中非发表的联合声明28项内容中，有6项涉及南海。两国元首重申继续通过友好协商妥善处理海上问题，宣布重启油气共同开发谈判。两国外交部还建立了涉海热线机制。声明说，两国元首就南海局势深入坦诚交换意见，强调南海争议不是双边关系的全部，同意妥善管控分歧。双方同意在南海各方行为宣言以及联合国宪章和1982年联合国海洋法公约基础上，以和平方式处理争议。两国承诺继续全面有效完整落实宣言，推动按照相互商定的时间进度，早日达成有效、富有实质内容、符合包括1982年联合国海洋法公约在内国际法的南海行为准则。双方还决定建立中国外交部边海司与菲律宾外交部海洋司直接沟通机制。菲律宾媒体高度关注马克思访华期间在南海问题方面的成果。菲律宾 GMA 新闻网在4号的报道中说，马克思在与中方领导人会面时表示，南海问题只是非中关系的一部分，是我们应该作为朋友讨论并尝试以最和平的方式解决的事。随同马克思访华的菲律宾众议长罗穆尔德兹当天在接受菲媒采访，被问及如何解决海洋争端问题时说，双方将以友好的方式讨论这一问题，我们将努力强调双方有共同利益的地方，我们将利用这种善意和所有政治外交资本。美联社认为，马克思此次访华寻求更紧密的经济关系，回避了南海争端。菲律宾领导人马克思总统发出了清晰的信号，分歧不能成为非中关系的全部，我们决定将以友好方式解决与中方的海洋争端。新加坡尤索夫伊萨东南亚研究院访问学者亚鲁盖尔认为，中非在南海议题上的分歧料将缓和，有助推动南海总体局势短期内趋稳。正是因为这个问题的复杂性和紧迫性，所以在联合声明中用很多的段落来进行详述，这就表明了中非两国就此问题达成了诸多的这种共识。那么这种共识呢，是有助于来化解在南海问题的一些误解和误判，为中非两国在南海问题上增进互信，来为未来进一步的来深化合作打下一个非常坚实的一个基础。所以我觉得这也是这一次马克思总统访华的一个非常积极的成果。外界尤其关注中非南海油气合作领域的进展。中非联合声明第12条列明，双方同意牢记2018年签署的中华人民共和国政府与菲律宾共和国政府关于油气开发合作的谅解备忘录精神，在已有成果基础上，尽早重启海上油气开发磋商，造福两国及两国人民。外界注意到，在油气一事上，菲方顾虑很多。
2018年11月，习近平应菲律宾时任总统杜特尔特邀请访菲，期间双方签署关于油气开发合作的谅解备忘录，但在其后4年间，这一合作受到非国内政治议程以及域外势力的严重干扰，未能达成实质性合作协议。杜特尔特在卸任前宣布停止南海油气合作的磋商，称将交由下任总统决定。马克思去年上任后不久，通过外交途径向中方表态，称有意重启谈判。但到了去年年底，菲方又转变态度，称将寻求非政府间的合作方式来推进石油勘探。有分析认为，菲律宾政府在这一问题上反复不定，首先是菲方的法律对海域资源的开发合作存在制约。在宪法中，菲方坚称相关海域为其专属经济区，禁止共同开发。就算达成合作协议，菲方也必须持有60%以上的股份。因此，菲律宾政府推动这一议题的意愿不强。但菲律宾能源自给率很低，去年以来，俄乌冲突引发全球能源价格飙涨，且菲律宾国内最大的气田马拉帕亚气田预计将在2024年耗尽，因此寻找新的能源项目成为马克思政府的当务之急。但菲方是否有政治勇气和担当来突破国内政治的障碍，还有待后续观察。在这个问题上，就体现了中菲两国向外界发出了非常清晰的一个信号，这个信号就是中菲两国有决心、有意志、有意愿，并且也有能力来推动海上的这种油气的这种勘探与合作。